我们在一起就是向往的生活。这里是由特仑苏有机奶冠名播出的《向往的生活》，沙漠有机就是更好有机。淘宝买菜津贴，人人可领。淘宝买菜提醒您上期回顾。装修升级过了，哇、哦！还有鲍鱼啊！哎，张艺兴，你这个睡衣跟我是同款，洗不清了吗？哎，后天在水西码头将有一个农贸市场开市，我可以去赶集哎。然后呢，没有钱，这是招驾驶员，一亩100元。哎，张艺兴，你的工作，那我明天去找你啊。好的。来，要不点这是葱，你要吗？姜茶。早啊。早。早，何老师。早。哎，是什么东西这么香啊？生的玉米。然后还有那个艺兴点了那个饼，他要吃饼。又吃饼啊？嗯。这是啥呀？蒸的腊肉腊鱼。嚯！辣味合蒸。No。然后我就把面先和了。这中午饭啊？这早中饭吗？早中饭是吗？今天是不是要去老乡家耕地了？对。哎，何老师，哎，后天在水西码头将有一个农贸市场开市，我可以去赶集哎，但我们没有钱啊。这旁边有啊，有春耕锦张诚招拖拉机驾驶。哎，张艺兴，你的工作一亩100元。哦，多好，那我可以、啊、你可以去赚钱了。喂，你好。哎，你们说这里要招那个拖拉机这个驾驶员是吧？是啊，是啊。那个，我看你们这个100块钱一亩啊。啊，对对对对对。可以200块钱一亩吧？太贵了，现在农民都很辛苦的。好。嗯。那我明天去找你啊。好的，好的，好的，好的。嗯。那我们也不需要杀这么多人去吧？反正就艺兴得去，因为拖拉机手是艺兴。对，啊。彭爷，哎，把这个搁在那小锅上去，搁好了。彭爷，哎，这炭火里边加一点，加了柴。啊，行，那不用加。彭爷，这特别逗，是个梗，就是之前叫我哥，有时候叫彭爷唱的时候没有反应，那有一次就是叫了，不小心叫一次彭爷，那就哎，就回了一次头。彭爷。哎，你怎么好转头回答的？因为这里除了我也不知道喊的是谁嘛，对吧？大家也不会应，我就回应一下。咱的桃园彭爷，常德彭爷，湖南省常德市桃园县桃花源片区白林洲蘑菇屋彭爷，蘑菇屋厨房里的彭爷。Cool。 端住吧，端吃饭，何老师吃饭了，来。可以吃饭啦。好香呀。好香啊，这个腊肉真的好香。开心。这烤红腊肉好吃，当然脆啊。嗯，好吃吗？是啊。早上没事吧？没事儿。好好吃啊。是啊。嗯，都挺好吃。好吃吗？好好吃啊，好清爽。嗯，是吧？哥，你要不要来一瓶限量供应的特仑苏沙漠有机奶？好，谢谢。它在绿洲里面的那个珍稀的乌兰布和沙漠绿洲奶。再一次欢迎我的杨子妹妹。欢迎了一天半了，好开心，谢谢总总。下面都没事。这一早上营养。又下起毛毛雨了。又了。嗯，又下了毛毛雨。哎，现在去老乡家，是不是老乡家要吃饭了？会不会误以为我们去他们家吃饭呢？哎呀，怎么没想到？还要给你钱，还要管你饭，你派一个拖拉机手，再带了6个家人，团队。
说我们这个农村队是有编制的，一心是拖拉机手，黄老师是顾问总监，杨子是智商担当。我吗？我助理吧，还是拖拉机助理？对对对，鹏鹏是颜值担当。啊？毕竟他是坐于中国湖南常德桃园桃花源白林洲蘑菇的这个凉棚下的彭于晏。我以前小的时候，我的偶像就是彭于晏。所以后面呢？没有了。没有后面，就告诉你，就告诉你自重。好，我不管了啊，洗碗的事儿我不管了啊。何老师，西西导演说电动车给我们换新款了，你先去把车骑回来吧。啊，是长什么样子的？我好好奇啊。你把帽子戴上。不用不用不用啊，我这里有帽子。对啊，我就说把这个戴上。对。他去哪儿搞啊？他就到仓库。哎，我也想去。你去吧。我可以陪他玩吗？嗯，你去吧。我去看一眼。彭于晏，彭昱畅。不是吧？哎、我想去仓库，现在吃多了想活动一下。可以可以。我走来这仓库，我感觉它里面是不是还有香肠啊？是吧？有。那我们待会可以再品尝一根，拿回去。我问一下西西导演。哎，又是他，他咋踢天天戏这么多呢？怎么又是你 ？How old are you？ 就要来个 How old are you？ 你们香肠呢？种完树就会有香肠了。不，你先开一下，你给杨子姐拿一个嘛。他没有，我看着，空如也。啥呀？啥条件啊？这？这是给你们准备的新款的绿源电动车。这个车真的非常的好，它是液冷。什么是液冷呢？简单的来说就是散热好。其实试一下，新款的。天哪！我骑完这电动车，万一他们找我代言怎么办？那多好呀！而且这款新的绿源电动车，它的质保非常长，而且超长续航，充一次电就可以跑100公里，太棒了！哇，感觉全世界都是我的！哈哈哈哈！这好好玩！你可以骑进去，姐。哇！姐，你开过了，姐，你骑过头了，开过了，过头了，这边。哎呦！哎呦我的妈！你可以慢慢骑，这边可以骑进去。哎呦！啊！哦！哇！小心啊！哇！这是合理的吗？这太厉害了，是不是？黄老师，这太好玩了。黄老师，嗯，是要去老乡家耕地了。咱们带着一星去呗，咱们仨去就算搞定了。好，穿一星 ，Go。我们干活去了啊，拜拜。我们去屋里玩吗？对。屋里玩吧，会冷吗？那我把我杯子拿着。好。哎哎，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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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你们需要翻地吗？翻地需不需要？啊，你需要翻地吗？家里啊，哪块地呀？啊，您哪块地是您家？我这里都是我家。这都是你家啊？哦，那你要翻吗？你翻一翻翻哈。啊。那我们看看，就几亩地？你那这十多亩。十多亩啊？啊啊。这一片都是啊。啊。我看翻多少算多少嘛，好不好？是这样。哎，张师傅，哎，走，开着你拖拉机来吧。好的。你知道地儿了哈。走吧，张师傅，我们跟着你。这一下哈，慢点。还可以深，还可以再深一点吧。对，一星，一星，还得低一点，挖深一点。
哎，好，哎。现在可以。嚯，真棒哎！看着挺舒服的啊，嗯，离开治愈，这一挖过去片草不留，咔咔得干。将来我回北京，我买一个拖拉机，因为有了驾照了，不买个拖拉机好像有点亏。对，感觉有点没有用武之地是吧？我帮你先开会儿一会儿，我觉得可以让他先开一会儿。这挺好玩的，在上面。嗯，我觉得我可以把杨子接过来，让他看一眼。也可以，我陪他在这待会儿啊。哈哈哈哈，顺利到这，家里相当安静了。嗨，嗨。嗨，何老师，你们在玩牌是吧？我本来想说杨子想不想去看一眼拖拉机耕地，是个大工程，巨壮观。可以，我现在去。不是，你先玩，不着急，他们还一时半会儿还得弄一会儿呢。我给你们算命吧。哎，你怎么会这些？把大猫小猫拿出来，我就可以帮你们算。谁先来？年纪小的先来吧。那要不先给我，对，先给我哥来吧。嗯，来，鹏鹏，这看着我。我不想算命。鹏鹏，你看着我。这也是你的命运。嗯。这是鹏鹏的命运。嗯。我的命运不应该我自己做主吗？为什么你帮我发牌啊？我小时候就这样玩的。这一边呢是男生，嗯，这一边是女生。嗯。你说出名字，我就能告诉你，你在他眼里就是什么样的。嗯，那我先说个我爸爸吧。OK。他中意你啊，就是很爱你这个儿子，哦，非常爱。是真的，还真的这样写。如果我有个问题，如果不告诉你我那个人是谁的话，可以吗？不行，那你就不好编了。不好编。哎，不是，是真的，我是按照牌说的，看牌是能找到规律的。哦，第二个，那就先来艺兴哥吧。张艺兴，你好好编。他也很爱我。不。你跟他好好当朋友吧，他会在钱方面支撑你。哦，是吗？为什么两张勾方片不一样？这个代表爱，这个代表资产呢？说了就没有意义。说了就没有意义。就只有我才能知道。这话说的。来一个何老师。这是真的，人脉呀，钱都可以帮你。方片是不是就代表这个人呢？不是，没有那么肤浅。高老师，我们告诉算完您，就是您给予他的是有人脉各种关系。这还用算吗？师傅，哇，像父爱一般的爱，跟你爸爸一样。
红心就代表是爱，不是？我发现了，没有。猫面代表精神、财产方面的资助。还是下一个男生，许魏洲。许魏洲。他恨你。真的。他恨你的原因是。他借了你太多钱，他没借我钱，那就以后会。但我觉得是因为钱恨你这件事情。哎，所以你有可能，你有可能，你就是只是不了解许魏洲。许魏洲，你到底有什么恨我的地方？请你来湖南省常德市桃园白林洲蘑菇屋讲清楚这件事情。不是已经帮你说了吗？因为钱。别瞎卖刀了。你有兜叠叠。那咱们说说你男人缘吧。男人缘整体都是会在钱方面有资助。我找的规律的。我妈妈爱我。工作人员 Vicky 这又是钱。求求经纪人我，他也很爱我。我奶奶这个是什么？他会帮你，就是无条件的帮你很多。咋了？这是方便啊，就是代表钱，红心就代表是爱，黑桃是恨，梅花是照顾。真的吗？没有这么简单。只有黑桃的是恨。没有这么简单，没有这么简单，就是很简单。再没有，再没有。那我们这样吧，算一算你上半辈子的大概的走向。上半辈子，我现在。这些还真。很多人恨你、嫉妒你，可以理解；也有很多人爱你，这可以理解。也可以理解。哦，总体来说，大家都是。恨你，爱你，爱你，就是上面大家都蛮恨你，讨厌的人很多。总体来说是好的啊。那下半辈子了，这就是。这怎么？你看你这。总体来说，你下半辈子，哦，你的人生上半辈子全是恨，下半辈子也是恨，怎么那么多恨？咋回事？因为不是红的出了很多，你发现吗？56张牌总会有黑牌吗？杨子刚，来，哦，都很好，都很好。哦，看我一眼。哦，那潜台词怎么办？哦，还有圆怎么圆？哦，我的命运烫嘴。你要算吗，妹妹？好呀。妹妹看着我。这是妹妹的命运。她自己不用抬下牌的吗？不用。我的命运在别人手中。我刚刚还问了，我说为什么我的命运不能我自己发牌。摸一下。这为什么现在加了这一步呢？也因为刚才有人提出了异议。妹妹，子枫，张子枫的。这边是男生，刚说男生吧？对，怎么了？那女生算是不是那边就应该是女生了呢？同性呢？没有这回事。也行。这么草率的吗？不，还是男生吧，按规则来吧。念出第一个名字。你可以不用告诉他，其实也得说的。他得说，他因为要看人下菜碟。再没有。我爸。你爸恨你，别玩了。怎么了？你爸他确实对你有些意见了。我哥。啊，他是很那个细心照顾你、帮助你的人。那所以后面呢？对，就还不错。
杨老师现在的问题是他形容词不够多，他讲的只有三种：帮你、恨你、爱你，就这三个词儿。好像是的呢，三个女生，我妈妈，我妈妈，她非常的爱。啊，奶奶，奶奶，帮你，帮你，奶奶帮你，也是她帮你，帮你，帮你，也是跟奶奶一样，帮你，帮你，爱你，照顾你。好好笑，给自己每一天都算吗？你说我吗？对，那倒并没有了，自己是不能给自己算的，明白吗？哎呀，我帮你，你把大猫小猫给去掉。但一般也洗不出来。没事，你真的抽到大猫小猫就哦。王者，是要放这个放到这里，对吧？错了错了，你先要跟他说这是你的命运。好，这是你的命运。然后我再发到第三张的时候，突然想起来，然后让他摸一下。我记得非常清楚，而且你先要从这里开始改。这儿。这样，哦，不对，我靠，忘了张牌，是放在中间的，是你整个人生的命运，刚才忘了，从来都没有。好，给他来一个整个人生的命运。好，你的整个人生的命运。好，先从这个开始。男生，男生，先喊张一山，闪，好，帮助你。对，我会帮助你很多。那何老师吧，很爱你，爱你，对，无条件的爱你。蒙一下，不要蒙一下。恨你，蒙一下，恨你，恨我，你为什么恨我？为什么恨你？因爱生恨，天老爷因爱生恨啊！这个牌，爱我，太可怕了！童年滤镜碎了一地啊！好，黄老师，黄老师，黄老师，恨我，帮我，帮你，帮你，帮你。张艺兴，张艺兴，恨你，我，也是帮我，帮我。为什么就这张是恨呢？还是因爱生恨，你自己反省一下你自己呗。好，我们来看一下你总体的男人缘。好，都是爱你哦。你跟自己发明的游戏开心成这个样子。张明哥，帮我哦。乔欣，我爱你哦，这不用说了。宋丹丹阿姨，丹丹姐，丹丹姐。恨你，为什么恨你？因爱生恨。别人太爱我了，难道我是我太久没有去找他吃饭了？对，太久没找他，是想你了。对，好，谢娜姐。娜娜来了，我帮你啊，我先帮你搓一下好不好？别搓出一张黑桃，我说实话。我，哦，真的搓出一张黑桃。他也恨我，丹娜也恨我，他也恨我。恨我的原因是什么？你俩可能以后会闹矛盾，就像我跟徐州那样啊。这样子啊，那最后一个吴心杰。吴心杰，我哦，他会给你资助。我不相信，我不相信，我不相信星星会给杨子助。哎，我要笑。你在快乐家族这倒是收支平衡了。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你上半身，总的来说都在帮你。好，下半身了，总的来说非常不错。那个给我算的，我今天有点开心，是吧？笑死我了！哎，又掌握了一门新技术。哎，我刚刚回来是干嘛来着？你又叫我们去看拖拉机。啊，对对对。真的，你去开开眼吧，看看张艺兴开拖拉机。好，他们在想为什么叫我们回来叫了这么久。艺兴，可以快一点。快吗？挂二档。
飞行，后边抬起来，离合踩到底，抬离合要给点油，先打着了火把后边抬起来，挡没挂进去吧？不行，拿了我开，我开一会儿。好，师傅，下一块地你耕好不？好，我把这块地耕完。好。到我这儿，往我这儿开。你下来歇会儿。好嘞，奥利给。OK 了。这里开始哈。我当成一块地了是吧？啊，我现在对你有条件。哦，有条哦，没看到。好好好好，我从这边弄了啊。好好好好这是个田埂吗？师傅，踩离合。我踩着呢。奇怪，师傅，一会儿着了以后，先把泥拔起来。先打着了火把，后边抬起来，泥和踩到底，抬起来后面点点，给点油点。把泥拉上来，把那个泥拉上来，踩泥和泥拔起来。呼不上油啊？还是没有油嘞？有油。哎，车坏了。车坏了，导演。没坏，没坏，他可能就是这电瓶有问题。现在等一会儿啊。张一星，张一星，来看你们开坦开那个。这不叫坦克，这叫拖拉机。对。拖拉机，把这个给我了。可以啊，你咋没去开呢？我开完了，那片地就是我耕完的。哦，很厉害。来，前面那两位麻烦让一下，我们要停上去。我以为是村民啊。是村民。
本来想看你的，结果是黄老师在搞。黄老师把车搞熄火了。师傅，这片田你耕完了以后，我来耕下面的吧。行，我开到那边给你。哦。着了，着了。我带子姐去看一下。你去，你去。去啊！我扑克给你带了，子姐，你可以在车上给他算。什么东西？扑克。黄老师特别像成功企业家村里干部。你上来吧。出现了奇怪的拖拉机洗皮。走了。抓好啊，抓好啊！我抓住这个了啊！我抓住了，我抓住这个了。这有点酷啊！太酷！没电了？不是。没油了？不是。你坐会儿。你看熄火，你就在这里。来了啊，抓稳了啊！来了来了，着了着了。我怕你给我弄水里。不会不会不会下去，没事不用怕啊，它斜倾斜也不用怕。好。没事，咱们回去呗。回去吗？现在。可以啊，谭，我们看一看就可以，我们可以回去。等我一下，我也走。好。好。哎，你们回去了，我们回去做饭，你们慢慢搞完就回来啊。哎呀，我的天哪，我的天哪，慢点啊。所以我就陪着一起耕了，是吗？下不去了。那个那边那条是田埂，那个不能耕。对啊，那这个怎么耕啊？就那个咱们别管了，咱就把这儿弄干净吧。把这儿耕了就可以了，这一条，还有那边的。杨子原来在我记忆中是一个小小朋友，是不是啊？结果现在他也快三十岁了，我一直觉得这个小孩儿，他这也是个真正的成年人了。啊，对呀，三张了。张艺兴也三十了。就艺兴知道自己要挖多少吗？知道，我跟他说好了，他有个一个小时差不多完了。那杨子是在那等他还是接回来呢？我是怕他俩尴尬。不会的，在那那么久了。那鹏仔自己去接他。我把那个三轮车开过去，我说杨子姐你回来吗？对对对。但是他万一玩得挺开心的，那我就看一眼我就走。嗯，对。好。你怎么能看出来呢？我看他们现在是不是在一块聊天呗。聊天我就走了吧，不聊天我就问一嘴吧。真棒，太棒了，扛事儿啊，太能扛事儿了。怎么有这么有出息的孩子呢？吓得一跳，真是为他骄傲。哎，那我问一下妹妹去不去，我自己一个人去也挺尴尬。妹妹，妹妹，杨子峰，上厕所呢吧？那我等他。
妹妹，妹妹，妹妹，妹妹在上厕所，你别在这喊妹妹。那我等她一下。你先去吧，快给接回来。我等妹妹。何老师考虑的比较周到，别感觉咱们把他们俩扔那儿了不好。啊啊啊！我怕我去了也尴尬，我等一下妹妹吧。不是你去的效果就是看，就是另外一出戏，就是看见杨子跟张艺兴，你就嫉妒。有一波是你没在，我往杨子算的时候，算出来我恨他，然后他又翻一张，他又问为什么恨，然后我又要再翻一张牌，结果是因爱是恨。你就自己去嘛，我主要是怕因爱生恨，你怕横刀夺爱是不是？杨子，你跟艺兴还是跟我？彭昱畅自己得不到杨子，也不让张艺兴得到。或者我过去，杨子姐，妹妹找你。我就要妹妹告诉杨子说，不是，是鹏鹏不想你跟张艺兴多聊天。一场大戏。你为什么要站在雨里等呢？雨可以让我冷静一点。这样你很简单，你让杨子自己做决定啊，就是的，你让他决定，因为你要说如果你现在想回去跟黄老师做饭，或者你想回去的话，我就带这个车回去，如果你想在那跟艺兴一起再弄陪他弄完的话，我就把小车开回去，懂了吗？啊，好，走吧，因为你带上妹妹反而没有这个选项了，是不是啊？你记得要征求一下艺兴的意见，就是说艺兴哥，你自己一个人在这里行不行？要不要我留下来陪你？哦，对。然后或者是你再问他，是我陪你比较开心，还是杨子陪你比较开心？这句话不能问吧？容易出问题吧？为什么不能问呢？我不好问吧？你跟我说一遍，你跟我说一遍。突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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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突！杨子姐，什么？什么？杨子，哎，那个何老师和师傅问，有我什么事？你顶我的名字干嘛？有我什么事吗？是不是？你是想回去跟师傅做饭，还是想留在这跟艺兴哥继续耕地？想耕地的话，我就骑那个小的车，你们就坐大的车。如果不想的话，那我现在就带你回去，把小车留给艺兴哥。对，好，我走吧，可以哈。现在就是说，用你一个人的尴尬化解三个人的尴尬，好，好不好？好，你做出了巨大的牺牲。这样我就很好奇，他到底是自己回来，还是会接一个回来？我猜三个人都留在那里，最后一起回来。我觉得是这样。哎，也有可能哎。我觉得三个人大概率是这个。那我们回家吃饭了，拜拜，拜拜。你去干嘛？我是来接你们，我是师傅。师傅让我问杨子姐是想回去做饭，还是想继续在这里陪着你耕地？我们耕完地了。是啊，所以就是正好顺路来，我看你们刚好谈完了，就我就没问这个问题了，就正好是来接你们的。嗯，好，大哥，你们开这个，我骑小的，可以。拜拜，拜拜，再见。哎呦妈，张艺兴，鹏鹏，你开太快了，鹏鹏。这不是安全第一吗？你自己回来了？都回来了。哦，都回来了，搞完了是吧？弄完了。他们俩开大车回来是吧？对。那妹妹还是猜对了。回来了。辛苦了。不辛苦。创收回来了。回来了。明天可以去市集上面潇洒了吧？可以。哦，你收着啊，你先收着没关系。我怕掉了。你怕掉了？嗯。他本来是给本来应该给我250，
但是你们想客气一下，对，就客气一下，就稍微少给点没关系。子姐就给了一个价格叫88，还有这么讲价的，挺好挺好，我觉得不收钱都应该帮邻居弄。对，师傅啊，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不用。哎，我们准备安排午睡一下。我们年轻人不用午睡吧？对，你们四个年轻人去游船，顺便带几棵树回来。别带树了，就去玩会儿吧。好嘞。所以谁去游船有吗？好，去呗。我们要去拿泳衣了。泳衣是什么，姐姐？雨衣，雨衣。泳衣。聊得蛮高兴。我们小时候其实也这么，估计也是这样啊，都忘了。也是这样的，很怕大人来打扰的。走了，各位。你们想去哪儿啊？我们想逃离这个岛。哦，真的可以啊？可以吗？他们想逃离这个岛，我带你们逃离一下。越远的地方越好。可以，那没问题。走了。哇，感觉你每一脚都好重啊。赵先生，先生，你要不跳下去啊？你上去。好，准备好了吗，各位大侠？好了。张船长带大家去兜兜风。加油，张艺兴！3、2、1，走。哥，你是在倒船啊？嗯。你不是会开吗，哥？不是啊，昨天不是这样的呀。你一下打破了。昨天不是这样的呀。好，准备好了啊。好了。Let's go。哇，出发！哦，可以啊。那好开心啊，我们走吧。去哪里啊，子姐？往前，往前。啊，你看，没有摄像机的时候你叫我子姐，有摄像机的时候叫我杨子小姐女士。哎，不是，各位去哪儿？咱们开到那个码头地方。开到码头再坐大车回去。对呀，可以可以啊。我们去前面看看吧，反正我明天就走了。你今天在走了，我们还在呢。对，很开心啊。开到哪算哪。可以可以啊。开呗，怕啥？我都会。嗨。我们赶上这个飞机好。好，加油！张雨欣，超越他。完全不受控的一帮人。咦，黄老师嘞？啊？啊，在那儿。搞这个擂茶。哦。先要炒这些豆子是吧？对。炒豆子，炒米。嗯。就当地的擂文化嘛。擂好了放在那儿，要喝时候拿开水现冲就好了。哦，就是这样的。对。炒绿豆。炒完了黄豆，炒绿豆，黄豆，绿豆，那个什么，他唱的叫什么豆了？红豆，红豆，红豆，对，大红豆，这都20年有了，有，20年，啊，对，2000年，黄老师，再过2-3年，栀子花开都20年了，你边走边唱是？1990多年，1996年，98年我去的大本营，然后大本营给我做过一次特辑，对呀、啊，我一个人唱了一晚，对，
那会儿就是你唱唱一会儿，做会儿游戏，唱会儿做会儿游戏。就我一人，就一人。我留个长头吧，穿一个白毛衣。对。我那会儿才体重才60公斤。对，60。时光一去永不回啊。开心也是真开心，是吧？过程还是很好。那你们这一季没有别的小朋友吗？就你们三个一直啊？小朋友，他们两个小朋友，我是中年。你这样说，我也是中年。咱们都是中年人吗？其实你不，你老年，你老年。我不服，70之前都是小朋友了。是，子枫是几几年？01年。啊？01年。哇，01年，听到没？好吓人呀、啊！他比我小10岁，哎，哎，子枫，你比我小10岁。哇，真的是。这跟那个泸沽湖好像啊。开心吗？开心。我也是，我就喜欢这种玩。而且季节下雨还有那种雾蒙蒙的下雨。对对对对对，很浪漫的样子。那真好看。回去吧。好的。何老师和黄老师开始做饭了，看来因为嘉宾来了以后的饭量很大，所以婷婷好好说话。回来了，回来了。是在做饭吗？不是，在搞那个擂茶。擂茶啥？擂就是擂茶，怎么解释啊，师傅？就是把豆子这东西在里边擂成那个啊，这是咋子嘛？就是擂，真的是这个擂呀。哦，哎。你知道雷是什么意思吗？啥意思？撞。对，雷辣椒吗？对对，然后就把这个剁剁剁，就这么。雷辣椒。对，长沙我们说那个，我撞你不叫我撞你，叫我雷你。哦。在弄那个什么雷？雷茶他们在做。你知道雷是啥意思吗？就是我。啊？我雷你就是。就是我撞你。哦，你看，这个就叫雷。我来吧，我试试。哎，你来雷了，来。要把它们全都剁碎吗？对，剁成渣渣。那个来干这个，来，我就炒熟了，这样捏就把这皮都捏掉了。哦。啊。好。嗯，捏吧。哇，好。舒服吗？你在干嘛？把皮儿弄下来。啊、哦，就搓嘛。其实就是搓。是不是很舒服？但是这手感很不错。嗯。是不是很解压？这个。对呀、啊。那我为什么剁不碎？可以的，来来来，你看啊，我这么敲它，它是不是碎了？是哦。看到没？哦。看到没？对。然后你是这么敲，当然不行了。是哦。对吧？来吧。嗯？就这样两下吗？哦。但我没有想到它这么难磨。世上无难事啊。是啊是啊。你要试一下吗？不啊。加油。你们俩轮着弄。啊、嗯、哦好。你在笑谁呢？笑我？笑黄老师？笑你！来，妹妹，来，
我们把这花生皮弄出去，我教你怎么弄。这鹏仔，你们俩可以配合来。好，往这里拿抓一抓，往里放，这样放放放。哦，好好好好，放。好了，你负责弄这个，妹往里放。好，把皮儿都删掉了啊。可以。真好。你举高点。来，高点，好，等我一下，等我一下，等我一下，又是那个，要不让我试试？好，来来来，别别别，来，我怎么觉得？这好玩吧？好玩，好玩，太好玩了。但是，这右手顶不住啊！这老使这个，已经扇到全身用力。我来吧，哥。你坐，妹。他在这坐还挺舒服的。妹，你别生气，慢慢来。这你吃的时候得多觉得多香啊！何老师，你要试试吗？很好玩的。累了是吧？没有没有没有，我喜欢吗？你要试试吗？可是这怎么可能成为粉呢？可以的，杨子说世上无难事。花生也把皮去掉了。哦，又要雷了哇！又有新的东西了，开心吗？鹏鹏，你把这个洗了。我来帮你弄一个。你把这个洗了，然后分一半。还是脆了一点了，加油！能感觉出来，子枫平时压力还是蛮大的。差不多搞的，可以了，可以了。我真的没有想过，黄老师刚把这些料到我碗里的时候，我以为他在跟我开玩笑，万万没想到。好了，搞。辛苦啦，休息会儿吧。好嘞。哎呦，开心了。我去再搞一点。你要这个茶吗？哦，我把最后这个给你，你喝这个吧，这个稍微浓一点。好，那你呢？我这儿有这个，我再重新倒一个就好了。你咋跟演电影似的呢？嗯，你怎么跟演电影似的呢？怎么了？你怎么在这儿一直这样？不知道，我这是我生活常态。啊、哦，你平时在家也这样吗？啊，你在家也这样吗？对，跟父母也这样。嗯、啊，好的，都成这个颜色张艺兴也挺逗的，他刚才在屋里站着，我说你，我给你点茶，他一个人他一直这样站着，我就这样，哦，哦，然后我说你演电影呢，我不一直都是这样，他就是这样的，对，他是这样的。
他跟我打架的不多，我们虽然认识，但是打架不多。我们两个其实真的没不熟，但突然有一天网上就爆料，所有人在问我说你是不是跟张艺兴谈恋爱了？为啥呢？这是因为啥呢？你们也没合作过呀？没有，就莫名其妙的。啊！他每次都，杨子小姐你好。你在杨子老师？他第一次见我，他叫我杨子小姐。杨子小姐你好，我想，嗯。叫是女士，杨子女士。哦，对，杨子女士，对对对。那叫人彩灯老师呢？彩灯老师他是。其实你知道吗？你这么努力，你的微博名不叫努力努力再努力吗？嗯。你想不想一下子成功？你就改成成功成功已成功。你就不用努力了。而且你的英文名是不是叫累？对，就是因为你太努力太累了。顺便把英文名也改了。你改名叫英文叫不累啊，不累不累不累，笑死我了。哎，里边锅里什么锅里，锅里有没有鸡蛋啊？忘了。我们不是还有张艺兴拿一个蛋就可以拿一样东西的那个计划吗？有，哥你拿几个蛋，十几亿的。嗯，取鸡蛋，取后面里面下的蛋。要不要？你怕吗？你也怕鸡啊？我不怕。哦。没有人怕鸡，只有你。哪有人怕鸡的？鸡简直太弱了吧，弱鸡呀、啊。你这样话说张艺兴就不开心了。我一这种鸡估计一打一都学。但问题是这个必须得有一个对等的。也是啊，说好了排换排骨和五花肉。鲍鱼。一个啊。一个不行。我拿那个鸡蛋，你给一个，我不去。鲍鱼两棵树才一个，那异性一定去种树了。对，我肯定去种树，不用想。那这样，你给我们三个鲍鱼，再给我们一斤五花肉，我们做一个鲍鱼红烧肉。OK， 可以。啊，你们答应得也太爽快了。一听就是还是亏本，亏本亏了，亏了，亏了，亏了。他们的底线远不止。那你们先把鸡赶出来，一只行不行？这鸡有点太多了。那个鹅你们也管一管吧。肯定的，肯定一起都赶嘛，对不对？你赶出来一会儿怎么弄回去啊？这鸡可不好弄啊，它跑了。跑了太好。哦，不好，不能下蛋了。哎，这咱们指的下蛋。我们帮你拦住鸡，你去偷不就行了？你们拦不住啊，他拦得住，拦得住。拦得住。拦得住，哎，你们别扯。拦得住。就给他拦在那个角上。我帮你围的，帮他们训了一圈去，可以吗？可以吧？我可以进去试一下。搞吧，来试一下。搞，我先看一下你们怎么拦，好吧？大概拦成一个什么样？好。啊！嘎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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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嘎嘎嘎嘎嘎嘎嘎！啊！嘎嘎嘎嘎嘎嘎嘎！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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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没有出来了。
还要当那个奖啊。好，来走。哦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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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一个蛋是一块五花肉和三个鲍鱼，好吧？里面大概有十个蛋。不是，他怎么进去了？鸡进去了。哎，这就麻烦了。我来弄。啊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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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追来追。哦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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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鹅鹅，哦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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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哥，你现在可以拿不？现在他们那个在里面，他在最深处，一伸手就可以拿得到。对，而且他们是会非常害怕的。我现在是非常害怕的，他们没感觉很怕。哇，哎，你看他们冲着里面，他们也不看你。你们控制一下啊！啊，控制控制，我控制得很好。只有一只在动，现在。我，他想出来，他想出来，他不想出来，他不想出来。哦，这个别打开，这个别打开。哦。那个门打开是什么效果？我看看。哎，别别别！你怎么老想打开门？没有打开的。啊！狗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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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搞不搞了？你都拿到了，快拿出来！你们别叫啊！王老师，不要叫了。我把彩灯抱过来啊！你别呀，你搞不搞？搞不搞？你们要不要那个什么？要要要要要要！黄老师，你别吓他了，走走走走走。不，我拿彩灯来看着这个门，都别出来。我先帮你拿着这个，好吧？你就很勇敢的。我已经很勇敢了，何老师。我知道。我已经很勇敢了。好，可以了。你先拿蛋，你先别把它的窝戳出来，窝戳出来它会跟着出来。哦，真的。对，你就直接去拿个蛋就行。居然今天晚上有鲍鱼和五花肉了，我的天！谢谢一星，谢谢谢谢谢谢一星，谢谢。我整了个鲍鱼。好，鹏仔，你爱吃鲍鱼吗？我在长沙吃过鲍鱼炒肉，对，辣椒炒鲍鱼炒肉巨好吃，那肯定好吃。对，鲍鱼切成片哈。对对。那咱们怎么着？你们想吃哪个？到底哪个？我想吃辣椒炒的。行，我摘着辣椒去，把冰箱里那个笋、咸肉那个东西拿出来。好的。那个玉米啊，螺丝椒，我就炒这个肉丁，还蛮好吃的。嗯。然后咱们剩菜热一热，炒一个青菜，搞定了。会不会有点太厉害了？我来把这一脖子肉煮上，别的就好办了。先把汤煮上，是不是还要包两个笋出来呀？对的，这个主要是要靠笋了。这次好的来了，笋腌鲜也叫腌朵鲜，腌就是指的这个咸肉腌肉嘛，鲜指那鲜肉，那个朵指的是这个竹笋。鲜的嘞，no， 鲜是鲜的嘞，腌都鲜的嘞。笋最好了，捞出来切吧切吧，
把这个肉我炒一炒，炒一炒的，我再搁在锅里煮呢，它就更白煮出来的汤。啊，炒过的它会更出那个白汤。嗯，这个菜就好掐的哎，我今天晚上什么都不掐，就掐这个喝这个汤就好了。你把那个烧开的滚开的水往这锅里一倒，汤就是白的。笋腌鲜啊，嗯，是我最爱吃的东西，是我童年中的最美好的印象，最鲜的。因为我爸爸是江苏人啊，啊，那是他生活在北京，他也没有机会弄这，就北京没有人吃这个，他就是而且也没钱到外面弄啊。每年到十一月份的时候，我爸爸就自己做咸肉。然后到了冬天用冬笋，或者是春天用春笋，就开始做这个笋腌鲜。以都西，我搁在小火里去炖，咕噜噜咕噜噜，慢慢的炖。对，三碗炖成一碗，然后我们就把它给喝了，完美。朋友们，炒起菜来就很快喽。炒玉米粒儿，师傅倒多少？好。今天好多肉啊，妹妹啊，妹妹要吃肉，老玉米。哇，这个太好吃了。哇，这个好吃哎。师傅，哎，做菜这么好吃的秘诀是什么呀？因为我给我喜欢的朋友们做饭，所以我觉得做得好吃。所以油很重要是吗？做饭。哦哦，对，油啊，是是，油很重要。嗯，哦，那我就知道了。因为做饭用的是道道全高油酸菜籽油，油酸高达75%，非常的健康，吃起来这么棒。对，好，行，弄好了你躲开吧。啊，躲开躲开。这个菜好吃了，辣椒鲍鱼炒肉。哇，香得！我来帮忙。哦，福利时间，快谁去？姐，你去，有惊喜。他们那个音乐就是有一种，连设备带音乐都是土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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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对。何老师，啊，需要你。怎么了？好，今天由杨子来回答。OK，啊，好，好不好？这村也是没人了，家都是他。来来来来来，今天的奖品是白色的开心球和白色的开心饮料，你们可以选择一样。好，嗯，作为帮直播课的帮帮哥，大家都很熟悉，对不对？对。嗯，那么今天的题目只要完整且正确的唱一次帮帮歌，你就可以获得白色开心球或者是白色开心饮料。帮帮帮，小红往课上作业帮。帮帮帮帮帮。不是不是，帮帮帮，往课上作业帮。哦，对对对对对，有词儿吗？能提醒我一下吗？啊，来，我们会唱预备起。帮帮帮，往课上作业帮。帮帮帮，好成绩有人帮。找老师学姐提大招，就上作业帮帮帮帮。你看我干嘛？我觉得唱得非常好。我有点走调，但是是这个意思。
谢谢。拿一个蛋走。对。感谢作业帮直播课送的咸鸭蛋，有了作业帮，孩子不烦恼。来吧，何老师。来了。好，上菜吧。吃饭喽。这个又是什么？就那个汤，笋汤。哇，腌笃鲜。哇耶，好厉害啊！昨天的那个笋，绝味。茶饭饭喽。哇，这太好吃了。哦，好好吃，好好吃。哇，这汤太棒了。嗯，好好。这吃的。这里有泡椒，有汤，好吃，这一汤，好吃吗？嗯，你看这尝，很好吃。我虽然没尝，但是我能感觉出来，我一定做不了。太好吃，太好吃。现在不要尝尝吗？好吃啊，太厉害了这个。鲍鱼这么做真的好吃，因为鲍鱼是一生拿鸡蛋换来的。承认承认，感谢各位的帮忙，没有各位拿不出鸡蛋的。那只是计算记住你了，知道吗？嗯，我和他了，嘿嘿。我还要一碗，我还有半碗。我申请还要半碗。何老师饭量真好。嗯，但是何老师不胖是咋回事呢？没有良心。我没良心。养不胖。做饭的人气呀、啊。这太羡慕了。但是我确实是因为45岁之后长小肚子，我开始锻炼了。我又不想改变我的饮食。嗯。我就坚持喝，坚持吃，但是坚持每天 keep 半个小时。哇，非常有。何老师，其实在家的时候我用的也是 Keep APP， 因为就是用 Keep 在家锻炼轻轻松松嘛，比较方便一点，所以呢我一般在家就用 Keep 锻炼一下，有事没事 Keep 一下啊。对，你看这个，哎，哇，上桌了，拿不到东西，再下来再看看，啥也没拿着，下去了。这块给你，3、2、1。我认为他不能再吃了，他都胖成这样了。哎，去！哎呀，小欧，哎呀，文明点，可以吗 ？H 太谨慎了，全让小欧一人吃了。给 H， 这是 O， 这是 O， 这 H， 啊，这是 O， 哎，小欧，你别不要脸，哦、他这是，你过来，你这样，我给小欧弄了，你给 H 吃，小欧，你看这个，哎，小欧，你傻眼了吧，小欧，你想不想吃这个？你说，你说你想不想吃吧？你想不想吃 ？H 吃没吃？吃完了，没 H 没吃，还没吃完。你想不想吃？你说你想不想吃？吃完了，吃完了。你想不想吃？不给你吃，你知道吗？好，吃完了。你想不想吃？不给你吃，你知道吗？哎呀，还没吃。完了。来，小欧，来。来，你想不想吃吧？你说，哎，你坐好了。好。哎，这回真的吃完了。你这，吃完了。行，给你吃。嗯，这行。天哪！重男轻女，这家子虐待人儿媳妇。但这儿媳妇也不像虐待的样儿啊。关键这个儿媳妇她在家老霸道了，这太霸道了，全都吃成猪了。
哎呀，这雨下的呀，真是雨一直下呀。你拍那个戏是几岁啊？11。嗯，但我演他俩的那个姐姐，然后我比张珊珊还小。我第一次看张珊珊，我说你是不是夏雨的儿子？张珊珊可神了，我俩拍完以后、一起在一个初中待了3年、然后高中那个他没考上我们学校，然后就分开了。我心想，哎，终于分开了。结果上大学，我的天，把我们俩又分到了一个班，待了4年。大学你俩同班同学？同班。待了4年，就是也就是说我的那个青春期，他的青春，我们俩基本上天天在一起，就看着对方非常烦，就很烦。他也没把我当女孩看，我也没把他当男孩看，真的。或者从小一块儿，确实是是这样，没啥感觉。对对对，比如孩子们会有这种，但如果有一天跟您说他真谈男朋友，您肯定会难受。谈呗。那心里肯定不是滋味。爸不会的。跟我爸说的话一样。咱不也是娶了别人闺女吗？是。有啥难过的？希望她找的男的，找一男朋友，找一老公，比我对她好，是吧？不可能。会，一定会。父亲是永远这个爱。那就不可能。答案不可能，不同的方式，对，只能是不同的方式，你没法比较。你怎么能比较呢？他会叛逆吗？现在豆豆，他没有，他几乎没有，他就有时候自己会情绪不好，然后他就自己在屋待着。那我们也猜，应该就是青春期的一些反应。哎，现在想青春期好遥远啊。男儿至死是少年，是吗？啊，对的，小李，至死别先别至死。师傅，我不好意思，我先去睡了。你去吧，你去，你去，睡吧。在这儿待着真特舒服，就有一种明天不想走的感觉。你看，就是这样的。哎，我做菜好好吃。妹妹，妹妹，要不要先控制一下？马上要进组了，要不要稍微的就饿？我也不是不让你吃啊，就是，反正稍微的，就又是玉米又是这个的。为什么凉了还这么好吃？我不是去洗个澡吧？不然我还会吃。对对对，妹妹，你先洗澡。不行不行，再睡一会儿。那行，这样你就吃吧，妹妹。是，我觉得没关系，人生开心最重要。但这种吃吧，吃吧，吃吧。高兴晚上吃好。完了，走了走了，我洗个澡去。洗个澡去。杨子二，你还不谈恋爱啊？想谈，但没有。没合适的。也遇不到任何人。因为你拍一个戏就是那5个月都过去，就那几个人，然后你回家你根本你也没有别的圈的人，然后你再拍一个戏又是那几个人，然后有几个月。而且有的时候很好的就是拍戏很好的朋友，你就圈里玩很好朋友，可能你休息的时候人家拍戏，对，人家拍戏的时候你休息，大家永远碰不上。你看你现在20几？29。28。28咔咔就发。28丽姐就是28怀的多多，29生的。我们在一起都26年。其实黄老师想问您，就是说婚姻到最后是精神上的契合，对不对？还是要走到最后？走到最后啊？对，走你我还没到呢。就是说走到现在，就是一定是精神的契合嘛，对吧？也不是吧，反正就哎呀，这就缘分呗。哎，生活习惯。然后互相的依赖，互相信任，是吧？包括还有最基本的就是爱情嘛。你这个东西一定要有，你没爱情很像亲人的感觉。不是不是，我觉得还是更像爱情吧，不像亲人，还是更像爱情。但这个人就是说到现在，就是是不是已经成为彼此的世界？如果这个人就是说
缺一不可的那种感觉。那是，那肯定离是离不开的。就在一块待了26年，你想想。哇，这我都不敢想。26年。春日桃源好风光，牛奶在手都喝光。想和我一样有喝不完的特仑苏牛奶吗？现在扫描特仑苏活动装产品箱内奖卡上二维码，进入云养牛小程序，喂饱苏苏，攒奶滴，一起对奶喝个够。哇，这限量供应的特仑苏沙漠有机奶，只有一瓶。要不你先喝吧。你先喝吧。哎，你喝吧。你先喝。你喝嘛。使不得，使不得，那我就先喝了吧。每100毫升含有3.8克蛋白质，真的是很香浓啊！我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哥哥？哎呀呀呀！啊，别打了，别打了！我自己都没舍得喝，怎么可能没给你带呢？沙漠有机就是更好有机，不是所有牛奶都叫特仑苏。淘宝买菜津贴，人人可领。淘宝买菜提醒您稍后看点。你就为了骗点馒头吃，鹏鹏使出各种脏招了。你好心机哦！奥特曼还有20分钟到达战场，我们都是回去睡。我们禁止接待奥特曼，今天他们有本事进屋。这奥特曼是不是来了？向往的生活首席合作伙伴淘宝买菜，淘宝买菜津贴人人可领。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作业帮直播课，直播课上作业帮，好成绩有人帮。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七猫免费小说，免费看书100年，七猫免费小说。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 Keep APP， 上 Keep 轻松运动，过向往的生活。特仑苏，向往的生活，下节更精彩。特仑苏，向往的生活，现在继续。这里是由特仑苏有机奶冠名播出的《向往的生活》，沙漠有机就是更好有机。向往的生活首席合作伙伴淘宝买菜，淘宝买菜津贴人人可领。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作业帮直播课，直播课上作业帮，好成绩有人帮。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七猫免费小说，免费看书100年，七猫免费小说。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 Keep APP， 上 Keep 轻松运动，过向往的生活。早啊，鹏鹏，何老师，早起喝一个特仑苏沙漠有机纯牛奶。谢谢你给我如此珍惜的沙漠绿洲珍稀有机，特别好喝。哦，赶集去喽。一心啊，把床上我那马甲给我拿过来。走了走了，赶完集回来再吃饭饭啊。好，走，出发，走。最后一个走到车那的是小狗。好，啥？快点，最后走到路上的是小狗，快点。呵呵，我们怎么办呀？咱俩都是小狗呗。越着急我就穿不上鞋了。不管了，快走。你们玩这么幼稚的游戏，他们这些男生。他们俩为了不是害对方，决定一起当小狗。对，太幼稚了，我们两个不参与这个游戏。来，小狗怎么叫？汪汪。你看你还说你不参与。他知道为什么这么配合。呜呼。钱带了没有啊？带了。哇哇哇哇哇，感觉啥都有啊，黄老师。先买实用的啊，咱们财力有限。哇哇哇，小牙崽子，这些都不用。有发发。发发不买。水果。水果不用是吧？炸鸡，那不看不看，不许看，黄老师说不许看，被逮回来了，太贵，买块猪肉吧，我这块可以做个肉片，可以啊，可以啊，可以，要了，要了，买点菜，谢谢老板，
买20块钱米完事儿。行，花的盆干碗净，一分不剩。就感觉要买完了呢。对。好，整饭，干饭。向往的生活首席合作伙伴淘宝买菜，淘宝买菜津贴人人可领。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作业帮直播课，直播课上作业帮，好成绩有人帮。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七猫免费小说，免费看书100年，七猫免费小说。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 Keep APP， 上 Keep 轻松运动，过向往的生活。特伦苏，向往的生活下节更精彩。特伦苏，向往的生活现在继续。这里是由特伦苏有机奶冠名播出的向往的生活，沙漠有机就是更好有机。向往的生活指定拍摄场地国家5A级旅游景区湖南常德桃花源。向往的生活霸爽美味观螺霸王，可以喝汤的螺蛳粉，嗦粉喝汤就是爽。向往的生活指定用油道道泉，油酸高达75%，道道泉高油酸菜籽油。向往的生活指定产品火星人集成灶大师级蒸烤一体机。向往的生活台网甄选绿源电动车，绿源液冷电动车持久续航保用6年。向往的生活台网甄选17光年果酒，果味浓零添加，美美好时光。朋友们，吃饭了，来喽！耶、yeah, ，快来快来，黄老师。嚯！嗯，哦，好好吃。哎呀，还想吃一个。啊！谁要跟我分半个有吗？我帮你分吧。我是看他看很久了。我也只是客气一下，没想到你真的要跟我抢一半呐、啊，我的妹妹呀、啊！哎，这边大一边小，你来挑。我吃大的吧。你真的没有让我失望啊，我的妹妹呀、啊！吃饭是让人觉得最快乐的事情，对，就现在不用减肥，就这种感觉特别好。那我就做一个包子。哇，绝了这个！哇你这太过分了！哇，嗯，而且吃法简直又到我要再搞一个我。咱们玩个游戏，吃这块馒头片的游戏呗，可以吗？直接对吧，势在必得，直接玩。比如逢几逢七的错的人吃一块啊，从我开始啊。3 4 5 6你输了。我没有，我拍了。你打的喷漆，那你出声了，那你说了七啊。这个惩罚好幸福呀。子姐你可以故意错。2 3 7，哎呀我又错了。来了是吧。19。20。22。23。24你为什么拍啊？啊朋友你好心机哦。你就为了骗点馒头吃鹏鹏使出各种脏招了。9 10 11 12 13 14。哦吼，妹妹哟吼、哦、你们兄妹俩能不能给客人留一口？你好开心啊。然后重点是他连站什么都想好了，你站完就直接到这儿。好，杨子这块给你，不玩了。谢谢，好开心啊。蘑菇屋的朋友们，你们订过的奥特曼2个小时之后送到。那我想看到的奥特曼来了以后我再走，我想看看他、啊、太好玩了，我觉得他们。我真的有点困，我眼皮好沉，回屋躺会儿吧。奥特曼到底是什么呀？是人吗？哦，是光。妹妹，我这几顿真的绝了。啊再吃一口我是狗。再不减肥我是狗。再次堕落我是狗。
奥特曼也没有来，他们怎么还不来？我不知道呀，他们是不是来了？我听到声音，可能是来了。哇，妹妹，妹妹，妹妹，你看。啊！去。向往的生活首席合作伙伴淘宝买菜，淘宝买菜津贴人人可领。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作业帮直播课，直播课上作业帮，好成绩有人帮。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七猫免费小说，免费看书100年，七猫免费小说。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 Keep APP， 上 Keep 轻松运动，过向往的生活。特伦苏，向往的生活下节更精彩。特伦苏，向往的生活现在继续。淘宝买菜津贴人人可领，淘宝买菜提醒您下期看点。信不信我打死你？Hello， 第一次见面，你们好。好了，来来来，干活干活干活。其实咱们把那二号地也打开。我感觉这个啊，跟我第二季插秧一样的遥遥无期。我想做一个十字架，有两个十字架这么扣上去，你能懂这意思吗？不能。太扯了。我不行，我真的觉得我骨裂了。来抢购，好多人参加呀！我介绍一下啊，听我少一，更多精彩内容尽在芒果 TV， 登录芒果 TV APP， 线上助力蘑菇屋，种树营周边。现在是怎么搞的？休息，休息。对呀、啊，不如厕所，可以走。这，哎呀，你俩干嘛去啊？他俩干嘛去？上厕所。我们一会儿来了。为啥上厕所还有俩男的一起去？他们在弄什么宝宝？还游戏什么？玩游戏匹配的。昨天晚上两个人在我躺在我旁边，然后那个什么异性就过去他们俩。我完全听不懂他们俩在说什么，说特别难。真的，四加四等于几？然后四加四的70%，两个人说什么20%？异性还是那种诱导式的。四加四是多少嘞？我们哦，我懂了。不然咱们俩的来也来特别。你看我给你喝的那个酒精的那个，1岁啊。不过成长还是可以，8个技能是吧？嗯，好像是，还可以。这俩真太逗了，太逗了。鹏鹏算是也抄着了，好伙伴。